Hello， 大家好，这一期我们接着来看永恩上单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。这里右下角是它的班位，可以看到它是搬了安贝萨。像他第二件为什么做这个神分呢？是为了针对这个什么塞恩啊，这个塞恩也应该也是个绝活哥来的，所以他已经连续遇到了好几次的他，所以你第二局会发现也是对线这个塞恩啊，所以做了神分，这样去限制对方，然后跟对方进行一个赖线。神分的话是可以打百分比伤害，然后搭配这个火箭者，就去打效果咯，只能是这样子。过来。把对面果子吃掉，可以看到对方没那么好压制对方的那个赛恩了，对方赛恩玩的也是很好。这局两个人的那个操作，你们都可以去好好学一下。像右下角3红配1绿的这种出装的话，一般是就是他打塞恩或者打肉的话可以这么带，打那么什么那个奥恩啊那些都可以这样带。如果打战士的话，征服者的话，你最好还是配3绿，不然你可能对线都不好对。这里的话，线上跟塞恩太多的被对面限制没什么好处，倒不如直接来帮队友。就帮打野啊！如果对方就是打野要入侵对方野区的话，但你得判断一下你自家打野怎么样。这里面毕竟是那个王者段的那个巅峰赛，所以可以看到队友的话并不是很差，能上到这个分段的都不会太差。所以我最近也开始打巅峰赛了。玩不下去了，打那个主牌太痛苦了，太抽象了，有些人。而且永恩在这边的话，就是在巅峰赛的话，胜率并不是很好，打的效果其实，在巅峰赛里面就是太吃个人操作了。你知道啊，我录了7个小时啊，4个多小时吧，没有7个小时，然后我就整整录下来，我就只找了这3局比较 OK 的，其他的说实话打的都很一般啊。然后呢，最后一局还是输的那种，反正你们接着往下去看嘛。有个点啊，就是像每个都解说的话，有个点啊，我没有那么多的时间给我这么去搞啊，所以这是一个点。第二个点呢，我还是建议你们，我解说是一，但更多的是你还是要去自己去做理解。虽然说啊，我靠，你们要是说啊，我边说，然后你们就想听着我的声音去看，在那刷其他短视频什么的，那你这样子的话，反倒是啥也不一定能学得到。反正我认为哈，反正第一局已经是极限了，因为每个人的注意力也就大概在15分钟到20分钟，超过这个时间，你的注意力是100%会被分散的，你知道吧？所以有时候你们可能看我的视频，看完第一局以后，你先去打2局，或者先试一下这个英雄怎么样，然后后续的话你再去看后续，比如说后续还有2、3局，对吧？你打完了以后，你觉得不太对路。对吧？然后你就可以看我的后续的视频，再去做第2次理解，就做自己的理解，你知道吧？
因为我的理解并不能说代表了所有人，甚至有一些国服的那个观众，对吧？自己也拿到一些小国服的那种，是吧？也可以有自己的理解。这种东西，哎呦，这里的话被逮到了，你们打也来，那没办法。这里2打3啊，维恩3打3没打过，维恩的话应该是跑不掉了，直接从下路追到上路去了。可以看到塞恩啊，会玩塞恩的话，确实塞恩这个英雄不弱啊。而且到了后期，他这样子新之刚，然后被动，再加上不灭，这样狂叠，但是这里面你可以看到，绝活哥并没有给他叠多少不灭，所以你就知道这局啊，是吧？Q 一下 E 拉开 W Q A， 对方是做了小反甲的，没有说无脑做新之刚。这里莉莉娅血量的话并不是很健康，队友那边的话应该是可以拿掉了这个火龙。两边也是像玩回合制一样有来有回啊。赛人去下路了，直接交了传送。那这样的话可以快速推塔，应该是能把这个塔给吃掉吧。哇，赛人又直接开车来上路了。推的话有点极限了，不太好推。直接来到这边断对方兵线，对方的话也是往前顶，断你的兵线，就是灵活变化，知道吧？而不是说等兵线过来。只要血量健康，你跟对方有的打，那你就这样子跟他拼就行了。这里的话可以尝试杀吗？杀不掉，给了引燃。其实大招给出去的话，说不定还真能杀。不过，毕竟绝活哥顾虑还是有的。那没杀掉，all in太多技能的话，那就真有点亏了。这里把血量压下来以后，这里的话应该是可以杀了，直接 E， 直接 Q A Q W， 但大招直接给出来，杀掉先。莉莉娅又来了，也是能杀的。一个 Q W 刮到，再一个 Q E 技能再拉回去，这里再攒一个2段 Q， 但没有。这里判断的话是亚索去绕，但其实再等一下队友会更好一些。可能操作太紧张了，有时候不会，就是到这种前面可能操作可能还会关注一下小地图。就一直操作的话，你这个过程中你是没办法说拿出精力去关注小地图的，除非你是打5排有队友在提醒，在这边靠往这边靠，对吧？那是另外一回事了。
来一套，秒是应该秒不掉了。这局对面的塞恩其实已经做到了他该做的了。你说对面赛玩的不好吗？不可能，这局双人路这边压力太大了。对面的锤石很会玩，你看到刚刚那个预判钩，这里直接给 W 给视野。像 W 技能啊，有时候是可以拿来给视野啊或什么的。哦呦，完了，这里的话应该是跑不掉了，烫死了。其实这个技能可以不用躲，直接走回去就结束了。可惜就是自己过于谨慎，交了个E，反而把自己给害死了。像到后期被塞恩追着打的时候，因为塞恩叠满，就是他血量叠上来以后，拿着那个有那个巨型九头蛇以后啊，然后再加上日炎是吧？日炎九头蛇这两个，那你就有点炸了呀！你打他，你要处理他，你要教很多技能去处理他。首先，如果换一个人，可能都已经有点崩了。哎，不过有个点啊，换一个英雄，说不定也不至于这样子。毕竟永恩前期没那么强势，他强势在他那个2件套出来以后。这里的话，刚刚强行追了的话，射手送出去了，输出是不太够的，不然的话这条龙都可以拿了。3个人拿龙太危险了，而且很容易被反打。这里的话来刷经济，队友掉的过程中呢，如果拿不到中立资源，那你就去刷经济就好了。最优先的是有机会就是能刷对方经济啊，其次就是兵线，然后自家野区。为什么要刷对方野区呢？限制对方呀，不要让对方的经济起来。如果对面只有兵线的话，那还是就是他没有额外的经济的话，就不可能是追上来。比如说你团战的过程中，他就是小你半件，卡了一手装备，对吧？这里的话，永恩的伤害是很高的。这里的话，看看能不能尝试。哎，对面亚索这样子走的话，给击溃了。这里回头来打输出，等一手E过墙，哎，不打算过。这里再EW，没有太多机会。永恩的话还是得靠那个E技能。你看这里塞恩顶在前面，又有输出，又能扛伤害，硬是扛完这波一套伤害，然后两边打了个2换2。开不到维鲁斯，那个卢锡安的话不太行，对面卢锡安伤害太高了。想让点经济给那个薇恩，但他没拿。永恩的话，其实随时这个时间点是可以很容易在边线去刷到资源的。比射手舒服一些，射手去边线很容易就被逮住，然后这波团可能就打不了了。哎，对面可能是不是来抓下了？哦，没有，他如果车往前开的话，就大概率肯定是抓下。拖掉这里的话，硬是拖到了小龙复活，小龙准备要出来了。
像这里面因为薇恩还没有发育起来，输出的话是不太够的。这里的大招拉了一个横向的，这里龙坑的话，永恩尽量去拉横向大招啊，竖向大招的话，就怎么说呢？容易只大到1个，横向的话大概率是能大到2到3个。那这波啊大招我完美进场，把对面2个 C 位给秒了。这局的永恩其实就是对面打野的噩梦啊，很限制对方打野。说实话，莉莉娅她需要是持续作战，但永恩不给她这种机会。那行，直接一波了。第一局的话就到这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是不是高端局？绝活哥们打的那个方式都不一样了，就没那么多那个叫什么瑕疵了。可以看到是王者局啊。好，后面的话还有2局，欢迎大家接着往下去看。